OK， 欢迎来到小令老师的课文小贴士。那我们今天要带给各位的是翰林版国中英语 Book 1 Unit 2第一册第二课的 Reading the Carrot House。 好，这是一间很特别的房子， It's a very special house。 OK， 好，那我们在介绍这个房子之前呢，先来看 page 43页。好，43页的单字的部分， OK， 43页的单字，好，每一个字来念两次吧，然后你再来写笔记哈。 inside 在里面， right 就， each other 彼此， above 在上方，Person, 人， crack, 缝隙，裂缝， enough, 足够的，或者是 enough, 足够的。OK, 第一个字 inside, 一打叉没有发音， inside。In 是在里面，对不对？ Side 是边边，在这个边的里面，然后翻译成在里面。相反词是 outside 写在它旁边，好，双箭头写一下相反词 inside outside。 好，接着第二个字是 right， OK， right GH 打叉没有发音，也就是你只念到 RIT。 好， right 是就， OK， 就是这样right， 但是 right 其实很多意思，刚刚好就是这样，正好恰好，或者是右边， OK， right hand 你的右手，那 right， you are right， 你正确，你说的对， right， 所以 right 好多意思，一字多义，一个字很多意思，请你把它补上。好，接着是 each other， each 每一个， other O 划线 their，它两个音节 other 是其他的，每一个其他那就是彼此。好，我们爱着彼此哦， we love each other。 好，接着 above 一个音节 above b-o-v 一打叉没有发音， above 在上面，在上方，好，也是一个介系词，但是什么东西以上也可以用 above， 比如说 boys above 3，好，三岁以上的男孩， OK， boys above 3。 好，左下角 person 两个音节，那 person 是一个人，那很多人怎么办，叫做 people， 这里有 people， 那 people 很特别，那个 O 没有发音， E 也没有发音， people， OK， a lot of people， 很多很多人，但是你说老师我可不可以用 persons， 可以，OK， 那比较常用其实是 people。 好，所以再讲一次哦， person 是单数一个人， there is a person， 那里有一个人，好， there are some people， 那里有一些人， OK， person 跟 people 单数跟复数。好，那蓝色的字 crack 是缝隙的意思， crack 裂缝。好，最后一个字叫 enough 或者是 enough。 好，第一个 in 就是 e， OK， 然后 enough，GH 这里特别念成负的音 ，enough 足够、哦、我有足够的钱，你不用给我了。I have enough money. Enough. Do you have enough money? 你有足够的钱吗 ？Enough. OK. 好，这里的单字很少，我们再念一次吧。Inside. Right. Each other. Above. Person. Crack. Enough.OK， 好，这边的单字结束了，我们来看回课文。那 page 43， 43页的课文。那这里有一些 ，look， here are three pictures， right？ And you can see here are two people， they are looking at something in the crack。他们好像看一个某个东西在这个缝隙，你说怎么知道是缝隙？因为左这边跟这边都是两栋建筑的缝隙里面有什么呢？
镜头往前看，哎，奇怪哦，有那种亮光，难道里面有人吗？哎，没错哦。好 ，This is a very special house in the crack， 在这个缝隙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房子。OK， here is its bedroom， 这里的卧室在这里。OK， 好，非常的窄哈，但是真的可以。假设要生活起居是 OK， 但是真的很小哈，所以它很有名。那我们来用那个Google Map 的街景服务，我们来逛一下。好，进去你会发现这里有一包东西，不知道什么。好，然后啊，你就是进去啊，就走楼梯上去，走这个楼梯 ，OK， 地上的楼梯，你就走上去以后，哎，是一个平台，好，看起来就有这些可以放东西的地方哈。据说还有厨房，那这里是洗澡的 ，OK， 好 ，bathroom，OK，、okay? 然后接着你再看右边这里有楼梯可以上去，对不对 ？OK， 好，上去以后你会发现，哦 ，here is a bed， 然后有一个床，跟课本的照片是一样的。好，我们偷看一下人家的房间，好，啊，床旁边还有一个书桌 ，OK， 好，非常的酷，哦，那就这是我们刚刚一进来的地方，好，还弄个吊饰在这里 ，OK， 好，那这么可爱的房子，哈，这里还有个窗户，哈，事实上不是真的住人，它就是给人家参观用，让人家知道说，哦，空间的利用，哈，啊，这个房子真的是有够特别的。OK， 好，那各位想要搜寻的话，很简单，去 Google Map 打 Carrot House， 那 Carrot House 就可以找到。那 Carrot House 就是我们这一课的标题。OK， 好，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课的动画吧。The Carrot House. The Carrot House is a small house in Poland. The house is long and thin. It is in a crack between two houses.Inside the house, the bathroom, the kitchen, and the dining room are right next to each other. The bedroom is above those three rooms. The carrot house is not big, but it is enough for one person. Okay, do you want to live in the carrot house? 如果是你的话，你想要住这样子的房子吗？你看最后的图片，这样的房子。好，你想要住吗 ？OK， 好，还蛮特别的，对不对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课文。The Carrot House. The Carrot House is a small house in Poland. Poland 是波兰呢，它就是在波兰的一间小房子。The house is long and thin. 那这个房子又长又瘦 ，OK， thin 是瘦，这里是很窄的意思，瘦瘦长长的，窄窄的。It is.In a crack between two houses. 它就在一个 crack, 它就在缝隙里面。什么缝隙啊 ?Between two houses, 在两个房子之间的缝隙。各位 ,between two houses, 画线。画箭头形容 crack, 什么意思 ?Between 是在之间 ,two houses 是两个房子。在两个房子之间的缝隙所以 crack。好，从后面去讲前面的字 ，OK， 好，去修饰它哈。好，它就这个房子就在两个房子的中间哈。Inside the house, the bedroom, the kitchen, and the dining room are right next to each other. Inside the house 在房子里面啊 ，the bathroom 厕所，好洗澡的地方啊，浴室，好 ，the kitchen 是厨房 ，and the dining room 还有饭厅 are right 是就。就怎样 ？Next to 在隔壁 ，each other 在两个之间哦，两者的彼此的旁边，意思就是说，厕所、厨房、饭厅，好、哦，他们这三个点哈、哦，这三个空间就在隔壁 ，OK， 好，可能厕所在厨房旁边，厨房在饭厅旁边 ，OK， 好，他们三个连续的哈、哦，所以 each other 是彼此的意思，在彼此的隔壁。好，然后我们是不是去楼上的时候发现他的房间在二楼，对不对 ？The bedroom is above those three rooms 那。那房间他的卧室呢，就在这三个房间哈、哦，刚刚讲过那三个地方的上面 ，above 是上面。好，介绍完了。The carrot house is not big。好，这个房子不是很大。好，逗点跟 but 圈起来，但是好，表示前后两个相反的意思，对不对？好，但是呢 ，it is enough for one person。它对于一个人的生活来说，已经 enough 足够了。好 ，for 圈起来是为了，或就谁而言，就一个人而言是足够的。好，那。
其实文章本身没有很难，但是老师想要带你看两个地方。第一个地方是关于 the carrot house 的同义字，好，这个房子它不可能从头到尾都一直讲 the carrot house, the carrot house, the carrot house, 它不可能从头到尾讲，但是它会用一些字来讲这个房子。好，我们会用一些字来代替，比如说，好，我们来看一下哦， the carrot house 是不是第一个是同一个东西嘛？ It's a small house in Poland. The house, 你看他讲第二次的时候他就用 the house, 那个房子又长又瘦，然后第三次要讲到他说 it, 他这里的他指的当然是同一个房子啊， it is in a crack, 他就是在缝隙里。好，然后我们介绍里面哦， inside the house, 在房子里面有这些房间怎样怎样啊，然后那个卧室是怎样怎样，最后的最后在这里 the carrot house is not big, 好，这个房子不是很大， but it, 但是它很足够，这里的它指的也是 the carrot house, 好，对于一个人来说。好，老师画了那么多蓝色的地方，其实就在告诉你他讲的 都是同个东西。当你在描述同个东西的时候，第一次出现的时候你可以用一个，好，它是一个，这里有个一个嘛，一个小房子但是其实我们是会用了，好，那一个房子，那一个指定前面已经讲过特定的某个东西或某些用的。好，然后呢 it 也很常用，它哦，它就是那个怎样房子，因为房子只有一个，所以还会用它 it。OK, 好，所以这蓝色的地方也麻烦各位补上去。好，好，那最后的部分我们一起来用荧光笔画重点字。OK, 请用荧光笔一起来画重点字哦。好，来，第一个是 It is in a crack between two houses。好，然后我不想画太长，可是这句真的很长。Inside the house, the bedroom, the kitchen, and the dining room are right next to each other. 其实重点是后面 are right next to each other. OK, 还有最后一句，帮我画起来。The carrot house is not big, but it is enough for one person. OK, 好。那如果各位还没有画完重点句或者是笔记，可以在这里按暂停。好，然后把它完成。好，那这里课本有给我们一个任务哈 ，find out the adjective that describe the house。好，请你找出形容这栋房子的形容词。各位，你可以先找一下哈，形容词可能比较 small， 对不对？很小的房子，还有什么你可以找找看。好 ，OK， 那我们今天的课文就上到这里，那各位也可以完成右边的部分。好，那我们就录到这里哦，感恩大家，也祝福大家英文越学越好 ，See you。